叫张伟，是这座城市里的一名夜班出租车司机，已经干了5年了，习惯了在别人熟睡时穿梭在空旷的街道上。深夜的城市有种说不出的孤独感，高楼大厦像巨大的墓碑矗立在黑暗中，只有偶尔闪烁的霓虹灯提醒着我这里还有生命的存在。为了打发这漫长的夜晚，我总是会打开车载收音机。通常我会听一些深夜音乐节目，或者那些专门为夜班工作者准备的谈话节目。主持人温和的声音能给我一些慰藉，让我感觉自己并不是完全孤独的。那个改变我生活的夜晚，是3个月前的一个周二，凌晨2点半，我刚送完最后一个客人，准备开车回家。车窗外飘着细雨，雨滴打在挡风玻璃上，发出细微的敲击声。我习惯性地打开收音机，调到平时常听的那个频道，却发现今天似乎没有节目，只有刺耳的电流声。我开始调台，从 FM 88.5 一直调到 FM 107.9， 大部分频道都是静音或者播放着重复的广告。就在我准备放弃的时候，收音机突然传出了一个清晰的男性声音：现在是凌晨2点34分，欢迎收听午夜档案，我是你们的主持人老陈。声音很特别，带着一种磁性的低沉，仿佛有种能够穿透人心的力量。我停下了调台的手，决定听听这个之前从未听过的节目。我愣了一下，这是什么节目？寓言类的娱乐节目吗？但是描述得如此具体，甚至连时间和地点都说得清清楚楚。司机会受轻伤，但是车子会报废。老陈继续说道，有趣的是，这个司机姓张，是个出租车司机，今年32岁。我的手不由自主地握紧了方向盘。姓张，出租车司机，32岁，这些特征都和我相符。但这只是巧合，对吧？这座城市里有多少个姓张的出租车司机？我尝试重新调回那个频道，但再也找不到了。看了看时间，已经凌晨2点40分。我摇摇头，觉得自己可能是太累了，产生了幻觉。第二天晚上，我特意经过了建国路和文化街的交叉口。当时已经凌晨3点10分，街道上很安静。我本来准备嘲笑自己的愚蠢，但就在3点15分整，一辆白色轿车突然从我身后冲过去，直直地撞向了路边的电线杆。巨大的撞击声打破了夜晚的宁静。我立刻停车，跑过去查看情况。司机是个中年男人，额头上有些擦伤，但意识清醒。他自我介绍说姓王，是开夜班的。等等，不是张吗？我有点困惑，但还是帮忙叫了救护车和交警。回到车上后，我开始怀疑昨晚听到的是否真的是幻觉。时间、地点、事件都对了，只是司机的姓氏不对。也许是我记错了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每晚都会在那个时间段仔细调台，想要再次找到那个神秘的频道。终于，在1周后的同一天，我又听到了老陈的声音。现在是凌晨2点34分，欢迎收听午夜档案。这次我更加专心地听着，甚至拿出手机准备录音。今晚我们来聊聊一个有趣的故事。
有个出租车司机，他最近总是在深夜收听一个奇怪的电台节目。这个司机很好奇，甚至开始录音，想要记录下节目内容。但是他会发现，录音里只有静音。我的手机差点掉在地上。他在说我吗？我赶紧看了看正在录音的手机屏幕，录音确实在进行，但是音频波形是平的，没有任何声音输入。这个司机住在幸福小区6号楼3单元401室，他没有家人，父母已经去世，也没有女朋友。每天晚上7点开始工作，凌晨4点回家。车牌号是京8F729。我的血液仿佛瞬间凝固了。这些信息完全正确，每一个细节都对得上。我住的地址、工作时间、车牌号，这些信息他是怎么知道的？收音机里突然传出一阵刺耳的笑声，然后信号就断了。我坐在车里，浑身发抖。这到底是什么？有人在恶作剧吗？还是我真的遇到了什么超自然现象？第二天晚上，我本来想要避开人民医院，但不知为什么，仿佛有股无形的力量在指引着我。凌晨1点25分，我发现自己正好停在人民医院门口。1点30分整，一个穿红色外套的年轻女人走向我的车。她的脸色很苍白，但在夜晚的路灯下，我以为这只是光线的问题。师傅，去城北墓园。她的声音很轻，几乎像耳语。我点点头，发动了车子。一路上她都很安静，我通过后视镜偷偷观察她，总觉得有什么不对劲。她的脸色不仅苍白，而且似乎带着一种不健康的青灰色。最奇怪的是，她几乎没有眨眼，只是直直地盯着车窗外。到了墓园门口，她给了我车费，然后径直走向墓园深处。我看着她的背影消失在黑暗中，心里涌起一阵不安。回家后，我在网上搜索了最近的新闻，果然找到了一条3天前的报道。一名22岁女子在人民医院因车祸抢救无效死亡，死者穿着红色外套。照片上的脸正是昨晚坐我车的那个女人。我开始恐慌了，这已经不是巧合能解释的了。那个神秘的电台节目似乎真的能预知未来，而且对我的生活了如指掌。更可怕的是，我似乎已经卷入了某种超自然事件中。接下来的每个周二，我都能收听到那个节目。老陈的声音变得越来越熟悉，就像一个老朋友在和我聊天，但内容却越来越让人不安。我感觉整个世界都在旋转。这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。我想要关掉收音机，但发现按钮失灵了。我想要调台，但调台旋钮纹丝不动。你现在一定想要关掉收音机，对吗？但是你做不到，因为这个收音机根本不存在，它只是你死潜意识的一部分。你以为自己还活着，还在开出租车，但实际上你已经死了3个月了。我疯狂地摇晃着收音机，但老陈的声音依然清晰地传出来。看看你的手。我低头看向自己的双手，他们正握着方向盘。在昏暗的车厢里，我的皮肤看起来异常苍白，就像那个穿红色外套的女人一样。看看你的乘客们，
他们都和你一样，是这座城市里的孤魂野鬼。死者只能看见死者，活人看不见你们。你以为自己在载客，但实际上只是在和其他亡魂交流。我想起了这3个月来接过的乘客，他们确实都有些奇怪，脸色苍白化，很少给钱时手指冰凉。我当时还以为是天气冷的缘故。每个周二，你都会重复这个过程，听我的节目，震惊、恐惧，然后忘记，直到下个周二，循环再次开始。这就是你的困境，也是我的困境，但今晚不一样。老陈的声音突然变得温柔起来。今晚，你终于开始记起真相了。这意味着你可以选择。选择什么？我发现自己真的说出了声，而且老陈似乎能够听到。选择接受现实，然后安息，或者继续这个无意义的循环，直到永远。我看向窗外，发现街道变得模糊起来，就像水彩画遇水后的效果。那些熟悉的建筑开始扭曲融化。我闭上眼睛，回想起自己的一生。32年，并不算长，但也不算太短。我没有遗憾吗？当然有。我没有好好孝敬父母，没有找到真爱，没有实现年轻时的梦想。但死亡已经是既定的事实，我无法改变。继续这个循环只会让我更加痛苦，也不会改变任何事情。我选择安息。老陈温和地笑了。很好，再见了，张伟。愿你在另一个世界找到平静。9月的北京依然闷热，我拖着行李箱走进这套一居室公寓时，汗水已经湿透了后背。房东是个40多岁的中年女人，说话时总是避开我的眼神。前租户走得很急，冰箱来不及搬，你可以继续用。他匆匆交代完就离开了，连押金条都没仔细核对。我环顾四周，公寓虽小但还算整洁。厨房里那台老式双门冰箱格外显眼，白色的外壳已经泛黄，上面贴着几张过期的外卖优惠券。我打开冰箱门看了看，里面空荡荡的，只有一股淡淡的消毒水味道。作为一名程序员，我已经习惯了深夜工作的节奏。收拾完行李后，我在电脑前坐下，开始处理积压的代码。夜深人静时，周围只有键盘的敲击声和偶尔传来的汽车鸣笛声。大概凌晨2点左右，我听到了第一次异响。嗡，一声低沉的嗡鸣从厨房传来，像是电机启动的声音。我以为是冰箱压缩机工作，毕竟老旧的电器总会发出些噪音。但紧接着又传来几声轻微的敲击声。我停下手中的工作，竖起耳朵仔细听。几分钟后，一切归于平静。也许是水管的问题，或者隔壁邻居在装修。我摇摇头，继续工作到天亮。接下来的几天，异响变得越来越规律。每天凌晨2点左右，那个低沉的嗡鸣声都会准时响起，紧跟着是3声敲击。有时候是轻微的咚咚咚，有时候像是用指关节敲击金属的声音。起初我还能忍受，但随着时间推移，
这种固定时间的异响开始影响我的睡眠。我尝试过戴耳塞，但那种声音似乎能穿透一切阻隔，直接在我脑海中回响。周末的时候，我决定检查一下这台冰箱。我拔掉电源，等了几个小时后重新插上，希望能重置一下系统。但当晚异响依然准时出现。我开始在网上搜索相关信息，冰箱异响老是冰箱噪音、冰箱敲击声，各种关键词都试过了，得到的都是一些常规的维修建议。有人说可能是压缩机老化，有人说是制冷剂不足，但没有人提到过如此规律的敲击声。那天下午，我遇到了住在对门的刘阿姨，她是个热心的退休教师，在这栋楼住了10几年。小伙子，你就是2304的新房客吧？她主动和我打招呼。之前那个小张走得可真急呢。张石吗？我好奇地问。张伟，20多岁的小伙子，也是做电脑工作的，住了不到半年就搬走了，连房租都没要回来。刘阿姨压低声音，听说是因为身体不好，总是失眠，整个人都受拖了刑。我心中一动，她有没有说过什么特别的事情，比如房间里有什么异常？刘阿姨想了想，她确实跟我抱怨过噪音问题，说总是睡不好觉。不过这栋楼隔音本来就不太好，我以为是正常的。她看了看我，你不会也？没什么，就是随便问问。我匆忙结束了对话。回到房间后，我开始更仔细地观察这台冰箱。我发现了一些之前没注意到的细节。冰箱底部有几道浅浅的划痕，像是被人用力拖拽过。冰箱顶部有一些指纹印，但奇怪的是，这些指纹的方向很不自然，像是有人试图从内部向外推拉什么东西。我用手电筒照射冰箱内部，在冷冻室的最深处，我发现了一道细微的缝隙。起初我以为是冰箱内壁的接缝，但仔细观察后发现，这道缝隙的边缘很不规整，像是被人为划开的。当晚，我决定守夜观察。我在客厅沙发上躺下，眼睛盯着厨房的方向。时间1分1秒地过去，我的眼皮越来越重。凌晨2点，异响准时开始。这次我听得很清楚，声音确实来自冰箱。但奇怪的是，冰箱的指示灯并没有亮起，压缩机也没有启动的迹象。咚咚咚，3声敲击，比以往更加清晰。我屏住呼吸，慢慢靠近厨房。敲击声停止了，但我能感觉到一种异样的寂静，像是有什么东西在冰箱里等待着。我伸手触摸冰箱门，金属表面冰凉刺骨。就在这时，我听到了第4声敲击。这一声来自冰箱内部，很轻很轻，但毫无疑问，确实存在。第2天一早，我请了假，专门去五金店买了螺丝刀和手电筒。我要彻底检查这台冰箱。我先拆下冰箱的后盖，检查压缩机和管路，一切看起来都很正常。然后我清空冰箱内部，仔细检查每一个角落。在冷冻室的最深处，我再次发现了那道缝隙。这次我用螺丝刀轻轻敲了敲，发现这里竟然是一个隐藏的隔层。隔层很浅，
大概只有5厘米深，里面放着一个塑料袋。我的手颤抖着取出袋子，打开后发现里面有一部旧手机、一张身份证和几页手写的纸条。身份证上的照片是一个瘦弱的年轻男子，姓名张伟，就是刘阿姨提到的前租户。我打开那部手机，屏幕还能显示，但电量已经很低。我翻看了短信和通话记录，发现最后的活动时间是3个月前。但真正让我毛骨悚然的是那几页纸条，那是张伟的日记，用圆珠笔写成，字迹越来越潦草，我的手在颤抖。张伟已经搬走了3个月，但臆想依然存在。这意味着什么？当晚我没有回避，而是坐在厨房里等待着凌晨2点的到来。我在桌上放了张伟的日记，旁边是我的手机，已经调到录音模式。时间慢慢流逝，我能听到自己的心跳声。墙上的时钟指向了凌晨2点，异响如期而至，但这次我听出了不同。这不是电击的声音，更像是人的呻吟，被压抑在狭小空间里的痛苦呻吟。咚咚咚，3声敲击，每一声都沉重而绝望。我站起身，慢慢走向冰箱。我听到了，我对着冰箱轻声说道：“你是谁？”敲击声停止了几秒钟，然后变得更加急促，连续3组，每组3声。我想起张伟日记中提到的摩尔斯密码 SOS 求救信号。我打开冰箱门，里面一片黑暗。我用手电筒照射，在冷冻室的后壁上，我看到了一些微弱的划痕，像是指甲抓挠留下的痕迹。你被困在这里了吗？我问。这次敲击声来自我身后，我转身看到厨房的墙壁上出现了一行字，像是用手指在雾气上写成的。我的血液几乎凝固了。我意识到，这不仅仅是一台有问题的冰箱，这里可能发生过什么可怕的事情。我拿出手机，拨通了报警电话，但就在等待接通的时候，异响突然停止了。厨房里的温度似乎下降了几度，我能看到自己呼出的白气。墙上又出现了一行字：太晚了。第2天，警察来了，他们检查了冰箱，查看了我录制的音频，但什么异常都没有发现。录音中只有我自己的声音和一些模糊的背景噪音。房东也来了，他看起来很紧张，一直在问我是不是要退房。当我询问这套房子的历史时，他支支吾吾地说，这里以前住过很多租户，但都没有出过什么事。我决定搬走。搬家那天，我最后看了一眼那台冰箱，在阳光的照射下，它看起来就是一台普通的老旧电器。但我知道，当夜幕降临，凌晨2点的钟声响起时，那些绝望的求救声会再次开始。现在，我住在城市的另一端，有时候在深夜，我还会想起那3声敲击。我经常在网上搜索那栋楼的信息，想知道是否有新的租户搬进了2304室，但我什么都没有找到。那栋楼的信息就像从网络上消失了一样。但有时候，在深夜时分，我的冰箱也会发出轻微的异响。
奶奶下葬的那天，天空阴沉的像要滴出水来。我站在黄土飞扬的墓地里，看着那口黑漆漆的棺材缓缓下沉，心里五味杂陈。从小到大，奶奶对我最好，可我这个不孝的孙子，工作后就很少回来看她。现在她走了，我连最后一面都没见到。小雨，过来。大伯在人群散去后叫住了我，他从怀里掏出一个布包，小心翼翼地递给我，这是你奶奶临终前特意交代要给你的。我接过布包，入手沉甸甸的，打开一看，里面躺着一只翡翠玉镯，通体碧绿，质地温润，在昏暗的天光下泛着幽幽的光泽。这是什么？我疑惑地问。大伯的脸色有些不自然。祖传的，你奶奶说你是家里唯一的大学生，应该传给你。可这是女人戴的啊。我有些不解。你先收着吧，回头再说。大伯匆匆说完就走了，留下我一个人愣在原地。回到城里的出租屋，我把玉镯放在床头柜上。夜深人静时，我忽然觉得有什么东西在注视着我。转头一看，那玉镯竟然在黑暗中发出微弱的绿光，像一只眼睛。我揉了揉眼睛，再看时什么都没有。大概是太累了吧，我这样安慰自己。第二天是周末，我无聊地把玩着那只玉镯。说来奇怪，这镯子的尺寸刚好适合我的手腕。我试着戴了戴，竟然严丝合缝。戴上后，我感觉整个人都精神了不少。连续加了1周的班，疲惫感竟然一扫而光。我想，这大概就是古人说的玉养人吧。但是从那晚开始，我就开始做噩梦。梦里，我站在一座古老的宅院里，四周弥漫着腐败的气息。一个穿着民国时期旗袍的女人从黑暗中走来，她的脸惨白如纸，眼窝深陷，嘴角挂着诡异的笑容。回来了，终于回来了。她伸出枯槁的手，想要抚摸我的脸。我惊恐地想要逃跑，却发现双脚如灌了铅一般沉重。每次都是在女人的手即将碰到我的瞬间惊醒，浑身冷汗。更诡异的是，我开始在镜子里看到她。刷牙时、洗脸时，甚至是在公司的电梯里，只要有反光面，我就能在余光中瞥见那个女人的身影。她总是站在我身后，保持着相同的姿势和表情，仿佛在等待什么。我试着转身去看，但每次转过头，身后什么都没有。同事们也开始对我表现得很奇怪。以前关系不错的小李见到我就绕道走，连打招呼都不敢正眼看我。部门里的女同事更是避我如瘟神，连工作上必要的交流都是通过邮件。你最近怎么了？只有好友张伟还敢跟我说话，感觉你整个人都变了，阴森森的。有吗？我摸了摸手腕上的玉镯，可能是最近工作压力大吧。张伟皱着眉头看了我一眼，你什么时候开始戴手镯的？男人戴这个不觉得奇怪吗？我下意识地想要为自己辩解，但话到嘴边却变成了关你什么事，语气之冰冷，连我自己都吃了一惊。张伟愣了一下，摇摇头走开了。噩梦越来越频繁，
那个女人也越来越清晰。我开始失眠，白天恍恍惚惚，工作效率直线下降。实在受不了了，我决定回老家一趟，找大伯问个清楚。大伯看到我带着那只玉镯，脸色瞬间变得铁青。我不是让你收着吗？你怎么带上了？这有什么问题吗？我不解地问。大伯长叹一声，让我坐下，然后从柜子里翻出一本旧相册。他翻到其中一页，指着一张发黄的老照片说：“你看看这是谁？”我接过相册，瞳孔猛然收缩。照片里的女人正是我梦中见到的那个人，只是照片中的她还是活人模样，穿着精致的旗袍，手腕上戴着的正是我现在戴着的这只玉镯。我感到一阵寒意从脊背升起。这镯子本来是要陪葬的，但当时情况危急，就匆匆下葬了。后来你太爷爷把镯子挖了出来，想着留个念想。大伯的声音越来越低，但从那以后家里就不太平了。什么意思？戴过这镯子的人都出事了。你太爷爷戴了3天就疯了，说秋云回来找他了。你爷爷年轻时也戴过，结果连续高烧半个月，差点死了。大伯看着我，眼中满是担忧。只有女人戴着才相对安全一些，所以后来一直是家里的女人保管。那奶奶为什么要给我？大伯苦笑。你奶奶说，家里就你读书最多，见识最广，或许能找到破解的办法。她不想这东西继续害人了。我低头看着手腕上的玉镯，它依然温润如初，仿佛刚才的话都是幻觉。但我知道，一切都是真的。回到城里后，我立即尝试摘下玉镯，但无论我怎么用力，它就像长在我手腕上一样，纹丝不动。更可怕的是，每当我试图强行取下时，镯子就会收紧，勒得我手腕生疼。我上网查阅了大量资料，从风水玄学到民间传说，想要找到破解的方法。最后在一个古老的论坛里，我找到了一个自称是道士的网友。玉镯既然是陪葬品，就带着死者的怨念。他在私信中说道，想要解除，需要血亲献祭，用至亲的血洗去怨气。血亲献祭，我倒吸一口凉气。家里还活着的亲人只有大伯和几个堂兄弟，我总不能为了自己害死别人。照镜子时，我发现自己的眼神变得阴冷，说话的语调也越来越像一个女人。最可怕的是，我竟然开始喜欢这种变化，仿佛另一个灵魂正在我体内苏醒。小雨，你在听吗？张伟在电话里叫我。我回过神来，发现自己已经在电话里沉默了好几分钟。在听。挂电话的瞬间，我看到镜子里的自己露出了一个阴森的笑容。那不是我的笑容，是他的。深夜，我被一阵敲门声惊醒。开门一看，外面空无一人，但走廊里弥漫着一股腐败的气息，和梦中那座古宅里的味道一模一样。我回到房间，发现镜子里的女人不再躲藏，她就那样堂而皇之地站在我身后，苍白的脸上挂着满意的笑容。终于可以回来了，她开口了，声音苍老而嘶哑。我想要说话，
却发现声音也变成了他的。是的，回来了。不，这不是我的声音。我在心里拼命挣扎，但身体已经不受控制了。我的身体缓缓转向门口，脸上挂着不属于我的笑容，手自动抬起去开门锁。不能开门，不能让张伟看到现在的我。在最后一刻，我拼尽全力夺回了身体的控制权。我冲到厨房，拿起菜刀对准自己的手腕，奇迹般的玉镯松动了。我忍着剧痛将它取下，扔在地上。玉镯落地的瞬间，发出一声凄厉的尖叫，然后碎成了几块。镜子里的女人也随之消散，化作一团黑雾飘散而去。我瘫坐在地上，大口大口地喘着气。门外张伟还在敲门，声音里满是焦急。3个月后，我搬离了那间出租屋，手腕上的伤疤已经愈合，但我时常会想起那段经历。有时候我会想，那个女人真的消散了吗？还是只是在等待下一个宿主？